你倒是聪明的嘛，嘎！我感觉其他大象都没这么聪明啊，水果直接吐嘴里面吃啊。还是鼻子用的不熟练吧？来整什么啊？我要接水啊！走开走开，它就是吵，它肯定不吃脑喷嘛。缅甸这个天气真的是太热了啊！真的太阳很大。他们今天水用的这么快，是不是因为这个东西遮不住太阳了？哟，小老弟，聪明了嘛！本来就是他妈一个人的话，就是这个东西他不会去撕的啊，就是这个调皮蛋，这个调皮蛋他就是看到什么好奇的就会乱整撕烂了。你看这个，要重新加固，吃不得啊！那个你咬瞧，你看瞧，你看瞧，吵得了，吵了，掉下去啊，掉下去跌倒啊，小心啊！有点钢丝，表演杂技给他。是的。你看，没，他直接用尾巴跟我交流啊！用尾巴抽你。整什么啊？这种怪动作啊！他可是脚痒啊！不知道啊，干嘛？我把那个整高一点吧，整高一点，小虎够不到，不然怕它晒出问题啊。饲养员，阿哥，露亚比嘞，这边的百姓真的是很淳朴，他们一个月工资也就20多万，一个月还没有我喂小虎的那个多的。所以说他在这里干活也是用到一点钱，他们就会觉得是一大笔钱。他们工资又少，他们会觉得这个是他们的食物，没有看好小象，所以撕烂了啊。怕我扣他们工资也晓不得，我不会扣的啊。我看起来像这么凶吗？我对我们家员工是没那么苛刻的啊，就是他吃什么，他们就得吃什么。你看，被他蹭了一下，脏成这种啊！他过来的时候，你蹭脏了倒没事，我怕你这样子的时候，他顶你会挤压到你。他要过来的时候，你后面又有东西，你就这样把它顶开，他就不来了。啊，好难。好。干不赢。今天你让我丢进了里面，收。不是你这水平就别教学了吧？我觉得。危险动作请勿模仿啊！大家不要学他的教程，我试过了没用啊。这个脚又齐又大的。这么要面子吗？啊，他也在蓄力呢，脚一翘就是要跟你干啊，谁也不服谁。强行挽尊是吧，奥哥？哎呦我的妈！放屁！哎呦！我认输，给你们看瞧，跟他打完一架。来，妹妹，还是当监工吧，玩不过他。父慈子孝的这一节课，我不行。这种程度的打闹，小象是不会记仇的啊。缅甸人都身手比较敏捷一点。我觉得不是缅甸人吧，只要是在山里面的孩子都这样。这些热心的村民啊，等一下只能给他们点水果，或者是请他们吃顿饭，给他们钱他们都不要，害羞说是。这种对于一般人来说，有的时候上都不能上啊，但是对于他们来说小事情。要了。哎，没有啊，胖贝贝，这哥们肌肉发达的很啊。知道你嘛了要。OK。爬完这边爬这边啊！蜘蛛侠，我操！不是蜘蛛侠，这个皮这么粗糙，你来捏一下试试，疼得很啊！他这样就光着脚就上去了，而且还不受伤。他简直是个超人，兄弟！徒手爬6米高的树啊！看他妈高兴了，是的，也是一直在被遮住了，现在黑黑的。你看瞧我家姑娘，妈，害怕了，完工了。OK，Thank you， 大功告成了，嘎！平静的村庄再次恢复了平静啊！你除了吃的，眼里能不能有我这个老父亲一点位置啊？他们这群人是给钱不要，但是今天晚上肯定是要8+1是要多一点了啊！我们就去8+1吧。